这件事也只有薛之谦能干得出来。我在合肥店开了一个贤合庄嘛，然后我的发小呢，他在里面私自做了一个主张，在那个湿纸巾，他给它做成了那个套的那个有套的那个包装。当时我一看我就发火了，我说你赶紧把这个给我撤掉。店长说没问题，这批用完就换。因为一个原因，这个东西再也换不掉。因为薛之谦去了我那个店里吃完之后呢，他什么东西不拿，他拿了一个那个就是那个包装的。从此以后这东西再也换不掉。